好，来看到花莲县农业处在今年的七月中旬办理捐血送南瓜，获得回响。即日起到14号，再次携手县内各级农会以及花莲的捐血站，推出捐血送全省农会超市100元的提货券。除了鼓励民众疫情趋缓，能够走出来踊跃的来捐血，也鼓励民众捐血之后来到农会，用行动支持在地的农特产品。肺炎疫情尽管降至二级，放宽防疫管制，捐血活动陆续恢复办理，但仍无法维持血液安全存量。于是花莲县府农业处继七月中旬办理捐血送南瓜获得回响，即日起至14日，再度携手花莲捐血站和县内各级农会，推出捐血250cc 就送农会超市100元提货券，鼓励民众透过捐血，用行动支持在地农特产。那这一次我们花莲县政府农业处补助了，就是农会的提货券，就是希望民众可以踊跃的捐血。那这一次的提货券是，只要每次捐血250cc， 那我们就送一张100元的提货券。那这个提货券可以在我们全县的农会超市进行农产品的采购。那也同时刺激我们农产品的消费，那也希望这样透过这样的活动，然后让我们捐血及农产品销售达到一个双赢的一个成果这样。另外，卫生福利部中央健康保险署东区业务组也在轩辕路举办你我捐血献爱心的捐血活动，捐血250cc 就送登山背包等好礼。东区业务组的同仁非常的踊跃。好，那也在8月7号跟11号，就是陆续的来响应这个捐血活动。那把这个捐血车开到我们健保署东区业务组的门口来，我们也同时希望来洽公的民众或者是社区的民众，都可以一起踊跃的来参加捐血活动。那我们备有非常好的、非常棒的这个宣导品要赠送给捐血的这一些同仁跟民众，好，那所以希望就是这个血量可以慢慢的溢注，然后让血库的存血量是充足的。今天呢，非常的感谢我们卫生福利部中央健康保险署我们的东区业务组在我们的那个业务组前面这边来办理捐血活动哈，那今天来的民众呢是可以拿到很多很多很丰富的奖品。另外呢，我们的县政府也要为了挺我们的花莲县的农民呢，从这个礼拜一开始到星期六哈，这六天在我们的花莲捐血站，还有在迷你幼儿园前，好，我们都有捐血活动，是县政府他有送我们的农会的那个提货券，希望我们的乡亲呢一边捐血也可以来消费我们的那个农产品，来挺我们的农民。花莲捐血站表示，花莲血液安全库存量仅剩3天，尤其 O 型血只剩2天， A 型 B 型也只剩3天。为了不让疫情有使民众捐血意愿降低，花莲县府和各单位不断注入动能，期盼鼓励更多民众走出户外，踊跃挽救捐血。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